我这个人呢，一受凉就咳的时间比较长。我想问一下台长，是什么问题呢？什么问题啊？啊。老慢支。老慢支啊。哦。这还不懂啊？你问什么有什么问呢？这些东西。当你有这个毛病的之前，如果有灵性，那么这个毛病已经形成了。你自己现在多念经。如果没有灵性，但是你这个病也要好好看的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可能是一些闪灵也有关系哈。闪灵一定有关系的。还有台长，我家里头呢，过去我爷爷也咳嗽，我爸爸也咳嗽，我想可能家里的一定有杀业的。有这个问题啊。那就是多念经，多烧小房子，多放生哈。是这样哈。对啊。